宇宙大爆炸结束后，整个世界朝着各自的方向走去。因为在大爆炸理论下，宇宙正在被拉扯开，不断膨胀的宇宙是当前最主流的一个宇宙模型。科学家目前还不能解释这种持续膨胀变化到底会持续多久，但可以肯定的是，未来宇宙会变得越来越空旷，直到每一个星系都相距甚远，超过上百亿光年。我们身处的太阳系同样会受到宇宙膨胀的影响。不过放眼整个宇宙来看，太阳系的活动变化微不足道，因为在这一层面， 太阳系由46亿年前引力坍塌的巨大星际分子云构成，绝大多数质量在木星和太阳之中，其余的几个行星对太阳系的影响并不大。它所在的位置为银河系，拉伸到更高尺度下，星系的结构发生了变化，这是一个棒旋星系下的表现。棒旋星系直径约为10万光年，太阳则位于银河系的外旋臂，它被称为猎户座、天鹅座臂。 事实上，太阳系也有着自身的运动轨迹，它银河系中心为定点，运动速度为每秒220公里，每2.4亿年转动一圈。不过，科学家最近发现，太阳系的运动速度可能被推翻，它正在以更快的速度冲向银河系中心。很明显，宇宙中影响天体运动的最大因素是引力，物体之间的相互引力在影响着彼此。如果说太阳系的运动速度遭到了改变，那么它一定受到了来自更大引力宗的改变。根据目前的发现来看， 影响太阳系运动的是一处引力异常，也被称作巨型引力源。从宇宙地图来看，这处引力异常来自银河系的更上界——拉尼亚凯亚超星系团。科学家观察到的异常区域表明，集中的质量是银河系的数百万倍。然而，它被我们的银河系银河平面挡住了，这个位置位于回避带中，因此 科学家过去很难在可见光波长下直接观察到引力异常。按照目前银河系的运动状态来看，地球不需要再等1亿年才会位于银河系的另一边。在数亿光年的宇宙空间范围内，宇宙的上方和下方都可以观察到引力异常。相关变化可以根据红移和哈勃定律观察到。相关调查表明，它对于我们来讲彼此正在发生后退，但它们的红移变化足够大，并且足够规则， 这能够让它们被略微的引力变化吸引到引力异常处。相关的红移变化被称为奇特速度，它的范围大约在每秒加700千米到每秒减700千米，这取决于引力异常方向的角度偏差。引力异常最早发现于20世纪70年代，当时科学家们正在通过宇宙微波背景辐射绘制宇宙地图。 但是观察宇宙的过程中，发现了银河系轻微的速度变化。从能够直接观察到的尺度来看，引力异常至少将视野拉伸至银河系之外，最起码得在仙女座星系这个范畴。银河系、仙女座、三角座星系以及几十个旋锤星系共同组建了本星系群。本星系群的大小大约是一个1000万光年宽，且受引力束缚影响的团块。 距离我们最近的一个大型星系世界是处女座星团，它大约在可观测宇宙的中心，有超过1300个星系挤在这么一团密集的物质区域内，它同样也受到引力束缚的影响。目前整个宇宙已经基本形成，本地星系团还会在未来发生碰撞，大约是50亿年的时间。银河系和仙女座连同其他一些星系团和较小的星系团都会不可避免地加入这场融合中，而这一切都是引力异常所带来的结果。 目前科学家所观测到的银河移动速度，实际在每秒600公里。除了在70年代观察到的宇宙膨胀现象，引力异常的位置在1986年才被最终确定。但在90年代初期，引力异常的大部分信号被归于一种信号偏差。2005年时，天文学家对被称为星团回避区的项目进行了天空划分。前面说到的尘埃、气体、云遮挡，就像我们看不见自己的鼻子一样。科学家可以绘制出宇宙的地图，但是不能直接绘制星系本身。 正因如此，科学家将其称之为回避区。好在这些条件限制了光学望远镜的观察，在 X 射线和射电望远镜的帮助下，科学家最终绘制出了一张包含该神秘物体的绚丽的斑块。根据相关的调查来看，引力异常部分实际上只有科学家最初估计质量的1/10。该调查还证实了早期的一些理论，即银河系实际上正在被拉向靠近沙普利超星系团。这个超星系团位于引力异常之处， 人们将其称作沙普利星云子。在天文学家给出的相关目录中可以看到，科学家可以看见大部分的后发座——侍女座星云。与之相关的半人马座是最吸引人注目的集中星系，因为科学家发现它的线性维度很大，天体众多，形状明显，有拉长的状态。哈洛沙普利估计，这片云的距离是到侍女座星团星系的平均直径。根据目前对处女座的距离估计，沙普利超星系团的距离为7.12乘1024米。 相对于宇宙微波背景参考系的移动方向，沙普利超星系团非常接近本地星系群，包括我们的银河系。银河系表现出当下这种奇怪的运动状态，很大可能原因在于沙普利超星系团的奇特运动，指物体相对于静止帧，通常是一些物体的平均速度为零的帧。
而引力异常则是另一个影响因素。这使得科学家目前对这两个地区有着十分浓厚的兴趣。所有的这一切都是引力的作用，它也表现出了引力的基本属性。在大爆炸和宇宙形成之后，小的地区会合并成更大的地区，这些地区又会在引力的作用下合并成更大的区域。正如我们前面所说，仙女座会在50亿年后以螺旋的方式进入我们的星系，然后汇聚连同其他的星系，逐渐走向室女座超星系团。事实上，所有的一切从太阳系、银河系、仙女座开始，所有的事物都在朝这个引力异常走去。所以引力异常它并不是一个超大质量天体或者物体，它是宇宙空间体积的一个集合，展现宇宙引力的一个地方。根据科学家推测，银河系会在自身的运动周期中逐渐靠近引力异常，并最终落入超星系团的内部黑洞，时间上大约为30亿万年。所以从时间尺度来看，这几乎是永恒，这是任何常规生命都无法到达的终点，或许这也是一切的终结也说不定。科学家如今还在对引力异常进行新的研究，相关研究集中在无线电宇宙的探索。此外，理论家们也在探索我们用来描述宇宙的时空度量是否可能不再有效，以及广义相对论本身是否可能需要在大尺度上进行修改。未来的工作还有很多，现在谈论这一切还为时尚早。宇宙学范式的重大转变需要100%的确凿的证据，引力异常的背后还隐藏着哪些奥秘，或许还要多年才能够解开。但从现在来看，引力异常也没什么可怕的，它不过是一个完全正常的星系集合，因为现在的天文观测技术得到了提升，因此才引起了我们的注意。但它真的会消灭一切吗？不见得。超星系团对于引力异常来讲是短暂的，最终会分崩离析。宇宙在扩张和收缩这场较量中，随着宇宙的疯狂膨胀，所有一切都将会被撕裂，它们永远都不会到达终点。